胡杏儿与家人海边出游，穿扮朴实无明星光环，背双肩包很接地气。3月5日，胡杏儿的丈夫李承德社交平台上分享了一家4口出游的画面。虽然最近香港的疫情比较严重，但是依然无法阻挡胡杏儿和李承德以及孩子们想要出游的心。夫妻俩将2儿子牵在手里，从拍照的高度来看，还有其他人随行，或许是胡杏儿的公公婆婆吧。胡杏儿身穿黑色打底裤，搭配白色上衣，脚踩运动鞋，不得不说这身穿搭非常影响身材比例。她在背上还背着一个黑色的书包，相当朴实接地气，和聚光灯下的事后形象大不同。此刻没有什么比防晒更重要。胡杏儿头戴遮阳帽和口罩，搭配墨镜阻挡紫外线，措施十分到位。疫情期间，一家人选择了非常偏僻且人烟稀少的海边度假，哪怕是一片沼泽地都让他们玩得很开心。胡杏儿蹲在地上陪着2个儿子玩耍，或是牵着他们的手下台阶，小心翼翼。李承德还一度将大儿子背在了自己的肩膀上，身材十分健硕。老大老二穿着兄弟装，戴同款帽子和口罩，画面相当有爱。估计弟弟年纪还太小，都不到1岁，所以留在家中未跟着出行。平日里的胡杏儿活得很真实，今年春节她跟着丈夫一起回婆家，就是素面朝天，未施粉黛，穿着打扮和普通人并无区别，不张扬不招摇。胡杏儿并没有因为自己是高人气明星就显得高高在上，是一个可以一起踏实过日子的人。